什么叫汽车人，哪叫红蜘蛛，还有什么叫威震天，我小时候咱也不懂啊，这么大根一点都不圆润，没血了，弹他又复活了，要没有足够的能量，三个爸爸，他爸爸油锅呀，要我爸爸威武办法大，我爸爸资源非常丰富，我爸爸强大无比，我爸爸我像无敌，对是霸天虎，汽车人今儿我要盘你们，盘大的博物馆，盘他谈他。如果你以为世上所有的东西都像你看到的那样，你就错了。那只是几微秒前光线虚无缥缈的折射，无数未知的生命体跨越着时间的定律，就隐藏在你的周围。馆长，你装什么逼？你不是就想说变形金刚吗？谈的。说到变形金刚，如果你以为那只是工业发达年代人类对机械的着迷加以商业化的故事渲染，才成就了风靡三代人的玩具 IP， 那你又错了。印证了人类对改变的渴望，印证了基因对进化的向往，这是万物皆可盘，众生皆可变，变形的渴望高于变形金刚，老于变形金刚，甚至跨越于变形金刚。他叫小甜甜，一个流氓头子，是现代人通过电影对他的认知。他的伪装形态不存在于真实世界，这个造型是一辈人通过动画对他的认知。这时的人们只愿意相信这是他们看到的小甜甜。这个玩具则是更早一辈人通过早期玩具对他的认知。是一把经典的地球手枪，经过几十年的演变，它焕发出了无数的版本。但最早的作为变形金刚的小甜甜，则是这个样子。没错，就是这样。然而你以为这就是他最初的形态吗？光在一年运行的速度是接近100,000公里，那么银河系遥远的微星最初的一束光射到地球上则需要36年，而这36年已经经历了沧海桑田的变化，小天天早已褪去了外星变形生物的身份，这时的他只是一个叫瓦尔特 P38 的枪战士，微星编号 MC12。 人们已经忘记了光出发的头，但是如果追溯到更早的模具起源，我们还有更多的发现。你是不是已经对未知产生了恐惧？这才是今天的开始。让我们一起回到光出发的那里。在地球纪元1973年，作为战胜国的美国扶持战败国日本的经济发展，自然在玩具业也有大量的往来。基于对美国兵人玩具的模仿， Takara 的微星小超人诞生了，随后伴随他们便是一种能变成科幻载具的机器人，哎呀克隆，这就是变形的雏形。直到1983年，真正影响时代的产物出现了，一盘可以变形隐藏在生活中的磁带诞生，紧接着照相机、电子表、手枪、显微镜，甚至还有录音机，这些可以盘玩的生物闯进了我们的日常生活。他们就是 micro change， 他们小巧精细，来源于生物，善于伪装，他们就像病毒一样，让世人丧失了抵抗力。人们唯一能做的就是盘它。正是他们造就了后面的变形金刚。如果你有兴趣，我们来看一下他们的作者余家英昭，变形金刚之父。他最钟爱的就是感知器，这就是感知器留给人们的样子。而在记忆时代，感知器是这样的。但在微星之光发出的那一刻，他叫做显微镜战士，是一个在当年可动颇为优秀的人物。变形相对简单，并引入了联动概念，他可以配合微星超人变成坦克作战。但在当时更让人激动的是，他可以变成一部显微镜 QR Tokyo 显微镜为原型设计，很多和他一样还原真实的物品变形的机体慢慢的出现了。他们的存在某种意义上记录了地球人类生活的历史，是吗？也许现在的很多朋友并不认识合适磁带录音机，但也许他们能够记住声波。然而光是不会停住脚步的，在光速中，在不经意间，人类对变形的渴望在不停的进化，对变形的状态更加的开放，人类的科技思想和追求在变形。就像这两个小家伙，他们作为新兴人类代谢收纳装置，同样印证了现代人的生活状态和精神世界。啥新人类出了？就是那个盘的，他们都是显而易见的生活用品。我看一下 ，OK， 先来看一下这个叫 Tenga 的机器人吧。它的伪装形态是一种叫 Tenga 的男性日用品。它模仿的原型就是这样式的。由于节目的关系，我就不在这里演示如何使用了。当然，
在我们使用后可以考虑一波抽奖送给你们。那么拆开包装，这个算是他的武器配件吧，想象一下，把吸收的能量喷涌出来。主体机体非常小巧，非常简单，适合盘玩。这是一款叫乌大将的机器人，从包装上得知它的伪装形态是一个马桶。打开包装，不得不承认，连变形玩具的说明书都在进化。在满足功能的前提下，人们更注重了文化品味和追求。为了满足武士的风格，连说明书也做成了刺绣长卷。取出主体，变形难度适中。塑料叫 Tenga 机器人更为扎实，而且非常小巧，光滑圆润，更加适合盘玩。武器配件也十分得体，这种抽象的更加概念化的变形玩具在当下被归到了潮玩的行列。那么没有了变形金刚一样具体故事的背景人物设定，怎么能满足现代人的精神需求呢？答案是不需要。进化过的人类更喜欢开放式的命运，开放式的背景。拿到这两个货，我随时可以展开一场三坦式的战斗。我靠吸收掠夺人类的精华能量维持生命，我让人上瘾，我使人萎靡，我代表狂派。哦、哈哈哈哈，我的职责是守护人类，解决人类最紧急的麻烦。我不怕肮脏，不怕重负，童叟无欺，人类其实并离不开我。我代表国派。哈哈哈哈，你哈个锤子，你纳命来，差不多。你牛逼，我叫你一声，你敢答应吗？啊，吴大将啊！哈哈哈哈，哎呦，放我出去！呸！我也买了配件包，这是啥呀？哼哼，愚蠢的凡人，一个你当然是看不懂的。三个组合在一起就是666，代表人类的变形之光，坠落吧！666冲击波！哎呀，我说这他妈埋汰！马天虎撤退！哎呀，是不是很精彩？不管怎么说，过去到现在，这些隐藏在我们生活中的变形机体，见证了我们的生活，带给我们快乐。然而，光是不被停住脚步，人们对于改变的渴望，基因对于自己化的向会使它一直向前。再过36，变形的又会是什么样？而对于我们手中可以抓住的，唯一能做的，盘它。